你还是和大咪对不起。麻烦你让开，大咪。每天及时告诉你真相是我不对，可是你没必要这样吧？我没有办法和一个骗了我这么久的人继续住下去。还有，我不像你，可以忍那么久。从今天开始，我没有任何关系了。麻烦你让开。